你今天吃了几个了？吃了几个了？我就喜欢吃这个月饼。他自创了一个新吃法，每天他跑到仓库里面拿这个月饼，放到他这个碗这里来。现在还咳嗽，你现在还咳嗽，你还吃那么多干嘛啊？你还吃那么多干嘛？你还吃那么多干嘛啊？你吃那么多干嘛？这里啊，你碗这里啊，这里边。叫他不用吃也管不到。哎呀，这个咳嗽才稍微好一点，弟弟还咳得很严重。大家好，我是阿金。小翠在厨房做菜，背着小队队，然后我现在看着小玲玲和他弟弟两兄弟前2天一直咳嗽，晚上咳得睡不好。昨天晚上弟弟也是咳了一整晚。我的是记得1点、2点、3点、4点，基本上每隔1个小时，然后都是被他咳得吵醒，然后又不吃，反正就是很吵。小玲玲呢是我叫那个有一个医生开了一点中药，然后现在基本上是已经好了，鼻涕已经开始流那个浓鼻涕了，但是小那个没有叫抓药，因为他比较小嘛，才6个月7个月，所以他那个中药和西药还没问，等一会我打那个电话再问一下那个医生，叫他再开一点，要不然小队队2个晚上接连2个晚上咳的都没睡好，他也挺辛苦的。就像我之前也是陆续1个半月，然后又是打针又是住院，最后还是没好，也是叫那个医生，然后开了一点那个中药，然后开了2副药就好了。小玲玲也是吃了还有一餐那个药，现在基本上也是好了。现在是分工带娃，我就带着小玲玲看着他的碗里面就是那个月饼，然后说也说不听，他一冲到仓库里面，然后就是指定要那个月饼来吃。他现在的咳嗽刚刚好，然后还是要吃这种热的东西。如果不给他吃，就是一直哭闹，所以他想吃就吃了，只能这样。现在忙的真的是很多都没头绪了，带2个娃已经折腾的晚上睡不好，白天又是根本做不了其他事情，然后还有老的也要照顾。过来了应该都会懂得这个辛苦，身心疲惫。你看这个急得很。以前虽然说这个洗澡盆是他的，后来给了个弟弟用，但是他也又抢过来这里玩，又是踩又是崩的，已经把这个折腾的一点都用不了了。烂坨了，晓得烂坨了，那你那个铲，你放到这么的，你给弟弟做啥子这么的？结果车轮塞夹个。那确定放个那些咯，放个那些，你帮阿弟吹去，你帮阿弟吹去得了咯。你还裹得可来，你们缺娃娃还裹得可来了。不动。哎，小玲玲，你的手哪子的？让我抱着弟弟了呢？他们在睡午觉。其实小队队和小玲玲那个症状是一样的，但小队队就是年龄小一点，体重也没那么重。等一下我就直接给1半，就是那个分量，小玲玲吃那个分量，给1半给她吃。到时候明天再看一下，那个糖浆应该都是适合的，以前也喂过，喂点那个糖浆给她，加那个中药。这2个
小人不舒服在家，还加上星期天这样在家，再过几天到国庆节又放假了，挺难带的。还有2个老的，感觉分身术都忙不过来，但还是要坚持过这段时间。